为子领怎样打扮？把前片圆形复制，胸围线复制下来，后片肩缝对齐，领口对齐，复制。后领身往下降0.5，肩缝挖大1公分，前领身从胸围线往上6公分。把后片对齐了，画顺线条，前片对顺线条，对上点，直接画顺。这些深度和宽度呢，都是可以改变的啊，你认为好怎么好看就怎么画。